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奥特曼，欢迎回来自杀狂人。今天呢，我们这一集的第三集一样继续我们的冒险吧。那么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，什么声音啊？这些呢都是我们已经过完的关卡哦。那我们过到第几关了？我看一下啊，我记得我们好像是过到城堡这个地方嘛，对不对？一跃而下嘛，第九关嘛，从高处坠落之后。我们就结束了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没有没有没有，键盘，我们是不是键盘过完之后就结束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接下来第十一关是什么？一颗很大的鸡蛋，这什么东西？哎，来我看看吧。哦，据说这个游戏还有 DLC 的样子啊。哎呦，哇！一开始就来一只这么可怕吓人的家伙，这下面警醒。What the hell？ 这吓死谁啊？就直接在我面前，哇，这侏罗纪的彩蛋是不是？侏罗纪梗哦。啊，我们现在要怎么做？按个按钮。哇哦，有反应吗？没反应啊。可不可以开？可不可以开门？不行。哇，就是一只超大只的暴龙哎、欸，你一直看着我哦，感觉要被吃掉了有没有？啊、我接下来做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们是不是要煮一颗蛋？哦，我们要煮来吃吗？这样子，还在哼什么东西？啊，我不能捡这颗蛋啊，让我捡一下好不好？有什么办法可以过什么之类的？拿椅子砸，想太多了。再来一次看看好了，我再来一次。哦，他会把蛋扫描出来这样子吗？哎、欸，坏掉了，还是说我们可以复制一颗蛋出来？哎、欸，彩蛋呢、欸？这彩蛋这个脸是怎样？是在 happy 什么东西 ？So happy！ 哎、欸、啊，我现在干嘛啦？把盘子放进去。哎呦，啊就没东西，你是要加什么乐啊？哎、欸，他在哼《侏罗纪世界》的那个歌哎、欸，我现在才听到哎、欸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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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教一下怎么过好不好？恐龙先生，霸王龙先生，请你教一下我要怎么过这里好不好？哦，哦，啊，原来是这样子哦，哎，不好意思哦，他眼睛在盯着那颗蛋哎、欸。这是你的宝宝吗？拿气的，哦，这他的龙宝宝，怎么这是他的宝宝啦？这是我的宝宝，你休想碰，休想碰他，放在上面扫描，有了吗？没有，怎么变红色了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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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了吗？哇，变超红的、欸！嘟嘟嘟嘟，这到底要怎么处理啊？烤？有吗？没反应啊！打破它！打破它！打破它！不是，这到底被冲啥？再一次。好，神剑在。开火，继续加热。有了，越来越红，越来越红了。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哦，原来要三段式。哦，把这颗蛋放在这上面。哈哈哈！哎，你儿子啊？哎、欸，这是你儿子啊 ？Hello， 你看，这是你的儿子。你的儿子在地上，怎样？这是你儿子，要不要吃啊？哦，把它吃掉！哦，哇，这是生气！哇，他把我吃掉了，我把蛋吃掉了，他生气了。哦，我必须要自杀才能醒来，对不对？啊！被吃了 ！Oh my god！ 原来这是这样子玩的、啊。好，我醒来了。我们第十一关呢是侏罗纪公园的彩蛋啊，这关是什么？白白的看不清楚，看一下吧。
滴滴滴滴滴滴滴，是吧？浴室，浴室，鸭鸭，居然是鸭鸭耶！啊，这个干嘛？开水水，没东西。啊，自杀浴室吗？我可以出去吗？哎，我居然可以出去！哇，这我的家！哇哦！好，我们下去看一下，怎么突然觉得有点像恐怖邻居啊？可怕邻居有没有？那叫什么？Hello 邻居是不是？哎，Hello 邻居，所以我这个是刚来的地方啊，这里呢，全部都被封死了。哦，这里要怎么自杀？完全看没有我觉得在这边要自杀非常的简单吧，对不对？什么东西？有那么简单？地下室？哇，这种情形？这里面全部都这样子的？我们是不是要把我们类似像跟之前那办公室一样把洞堵住，然后才过得了这样子？往不能出去，这里是什么？我家有这么大哦！哇塞！哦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拿来拴那个啊，这个是可以直接电锯。还有电脑哎，可惜这电脑不能打。二选一，把它锯掉。有没有？没用。锯锯啊！我们锯楼上的东西看看，有什么东西需要锯的？像这个，感觉这个需要锯。不给锯，不给锯。去下面修这个水管，是不是？我就知道这个扳手是重要道具了。那我们来修修。嘿，是的，修完了它就停了。有了吧？好，全数修理完毕啊！这个基本上应该没有什么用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直接去二楼。这个应该暂时先丢这里，不要把它丢出去。开水水，有了有了，冲马桶。嘿，跳进去。然后呢？唔知。这什么？叮叮！哎呦，居然这个上面有一台 Game Boy，Game Boy 是吧？啊！我然后下面又在那个嘞，然后下面又流水了，丢进去，我会被电死。没反应。掉下去，原来这么的简单，原来如此。有些东西都是多余的啊，那些道具完全都是多余的啊。我说真的啊，那些道具完全都是多余啊。你只要把它丢进去有电，然后就把自己电死就好了。真的是死在浴缸里面，像这起重机、第十三关，来。换一下啊！好，我们一开始，这起重机跟这个液压机，然后呢，我可以开吗？我可以耶。我觉得可以开耶！哇哇哇哇！什么东西啊？等下再说，现在看一下我们上来这里有什么。把这个箱子推下去，好，感觉不难。直接推下去，
我推，非常好。然后这是来干嘛的、啊？推到这上面也不太对吧？这边也有一个箱子。然后，哎，这边有一扇门，看一下，这一扇门是开不了的。我觉得应该是要从上面下去。嗯，我想想。带上来，带上来了。只是这个又要带到哪里去呢？不知道。难道说我可以从这边上去？有没有这个可能？哦，可以爬吗？不行。嘟。哦，可以降按嘞，行哦。好，把它推下来。又是，然后呢？这样子的话，我可以跳到那上面。不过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先跳来这个打不开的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应该可以。而且我怎么忽然之间好像搞错了些什么？应该是两个堆叠之后，我才有办法跳那个地方吧？哇，有点小尴尬哎、欸。来看一下，先放下来。哦，我被这卡住这样子，哇，超强的，这怎么办到的、啊？哎、欸，还是说这个其实一个就够了？感觉这个一个就够了、欸。试试看，好像一个就够了，不需要到两个堆叠。没有错，我上来了，只给我来拿这个而已。哦，接下来可能比较麻烦的就是。最上面那个地方要怎么过了？堆两层吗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还是说不需要，这样就够了？够不够啊？好像可以。哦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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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这也太快速了吧！我哪有办法直接就过去给他压？对啊，这怎么可能？还是说这个木箱放在这里给他压？哈哈哈！这必须要有人帮忙啊！您说是不是？你没有人帮忙，这怎么过去啊？要有人帮忙按啊，我才会死啊！是吧？直接穿过去耶，哥哥！啊，这就不对啦、啊！没有人帮我按呐、啊。然后这个木箱会穿过去。我决定把这台开在里面去了。哎、欸、靠！要卡住了，双脚。可不可以开进去？开进去一下，行。我觉得这个压啊不行，这样我就上不去了。我在冲哪？白痴吗？还挺白痴的，就是了。还是说从这边跳上去？这边跳上去吗？哇吼吼！好像可以诶、欸。哦，我好像瞬间懂了什么。嘿嘿嘿，我会了。来来看一下老头神操作哈。老头的神操作教你怎么过。哇靠背。行。然后，哇，走不见了，东西呢？
哦，在后面，吓我一跳。来，这个摆这里是吧？好的。哇，可是这样子太高啊！哎，可以哦，貌似可以哦。哇哦！让我捡一下下面的是会什么样吗？这么小气？捡不到。哎呦，放上去了。太赞了，太赞！哎，哥哥，你这样子不太对啊。好的，不要再踢到。嗯，在干什么东西？哎呀，洗吧，这是超级洗吧的东西。哦，我把它踢掉了，非常好，很难很难很难。哦，被我撞下去了，我就死胖子。好，再一次。啊，我真想揍人。Nope。还说根本不需要这个东西，把这个推掉，这样子行不行？放这里。你们跟我上来。干，没有跟我上来啊！刚刚那一关，刚刚那个地方，我只能重来了，真的没办法了。哦，必须重来，不然没办法过啊。那个整个推高机都直接掉到上面去了，怎么个屁呀、啊？是不是？之后再回来看一下好了。哦，我是想说，这是不是可以直接用拿的？啊，原本就可以用拿的，我都不知道那边傻傻的，我那边浪费时间。哈哈哈。哇，原来可以用拿的、啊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哇，这样都解决掉了没？花一大堆神经病的时间在那边，哎呀，真的是笨死的、啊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哇，真的，我觉得有时候真的不能太过于自以为啊，我们应该就是要投机取巧一点，明明就可以拿来用，我以为它是粘在上面的，我以为它是粘在上面的，哇，搞超久了，真的，我的天哪、啊！算了，第十四关看一下。然后我们的第十四关是什么？就这样，一个垃圾场啊，废铁厂。那这个感觉，我要自杀的话，可能是要靠这个吊线来压死我吧，类似吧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叉叉，这应该就是要把它带到这边，然后弄死我这样子。那这台车我可以开吗？啊，想当然而就这样子开过来的吧。好。应该也不会有什么难度吧，我觉得，希望不要有啦。不过在这之前，我想要先找一下我们的娃娃，我们娃娃附近一定有，每一关都会有一只。好，我们试着把所有娃娃全部捡完，先来附近稍微探索一下吧，看一下这些附近，哎，有什么东西可以让我们把玩一下，啊，尽情的蹂躏，哦，没有啦，就看到什么就捡什么这样子，哦，拾荒嘛，嘿，然后这边里面好像有一台 PGN 是不是？滚，吵死人了，都把它关掉。好嘞，啊，找到了，你看看，啊，放在一个非常啊浅显易见的地方，好，然后你看里面都破土了，感觉这里面是一个房子。哦，应该是一个家，感觉里面是空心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到底是干嘛的。哦，这个感觉好像是什么东西。哦，它会直接把它压烂。原来是这样操作的哦。那我把我们这个吸过去就好了啊，试试看。按下来，你不要跟我讲说这个按钮也是可以带走的哦。你不要跟我讲说这个按钮也是可以带走的哦。先放开，按一，这个按钮也可以带走，我真的会笑哦。
不是啊，那这样子我要怎么去那个？它是直接吸起来，你看它是直接吸起来的那一种，对不对？那我要怎么在车上呢？这又是一个问题点的，对吧？我要怎么进车底？又要由谁来按这个按钮呢？哇，这个自杀又麻烦了，真的麻烦了。看一下这附近啊，不对啊，这样子也不行啊。那一座山丘会不会就是有其他的用途？有没有这可能？我们来试试看好了。他先把它吸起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这个上面。哦，我是不是呢，要来开个车冲下去呢？有没有这个可能？刚好它这个地方感觉像是一个坡道，可以往前冲，直接把我送座堆这样子。哎，快点快点快点，车现在关的时候有没有？快点快点快！哦，自己想死自己处理呀，好不好？这边就放了一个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准备了准备了，啊，地狱我们来了！哇哦，耶太慢啦！哇，不会动了，车子坏掉了。啊，可以动可以动，我觉得我太慢了。好吧，我太慢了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重来，快快快快快快，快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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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啊！我的部落，为什么都来不及啊？怎么办？根本就来不及，车子来不及进去啊！哎，真的来不及进去，我说真的。你必须要有一个人来按啊！你不管说按钮带在身上，跟上一关一样，是不是？哎，真的有点来不及哎。还是说他这个里面有一样东西是要拿的？你看他那边还有个梯子，那梯子是不是意味着说我可以爬回去这样子？可是如果我车子进去了。我就没有别的方法可以，我就没有别的方法可以进去了，不是吗？啊，算了，不管了，我们先不要按按钮，先冲进去看看就知道了。我大概知道我要怎么过了啦。不一定要车子嘛，我人进去不就好了？哦，87呀，人进去就好啦，我可以跳车嘛？是人要死，又不是车子要死，冲啊！飞向宇宙，浩瀚无垠！我的，让我下去哦。No，太肥啦！太肥也是一种错啊！唉，常常我们都在讲我肥我胖我宅我骄傲啊，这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非常后悔自己是肥胖的。来了，这次绝对会成功的，坚信不疑啊！Yeah，谢谢大家，终于。我要变成一团肉泥了！啊嘶！哇，这个声音有点耳烂。不止不止哦，终于过了。好啦，我觉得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了哦。哎，我的脑子已经被轰炸到已经不剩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就是这个还蛮吃脑袋的。不过呢，个人觉得非常的有趣哦。有一些东西真的是让我脑洞大开，而且有些东西根本就没有这么的困难。老是把它想得这么的复杂，哦，所以说这个游戏其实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还蛮耐人寻味的哦。
好吧，那么今天先到这里结束啊。如果喜欢我影片的，记得左下角按个订阅，右下角的小坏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自杀狂人再见面啦，拜拜。